画面。现在我录一下怎么用抽音软件哈，很多人说搜不到东西。那首先软件的话，大家是用自己的电子邮件去登录。如果你拿电子邮件登录的话，是灰色的，看不到任何东西。像我这个是蓝色的，你就用你的用户名试试看。因为我发生在我身上的就是说，我就出现过这个问题，我用了用户名就可以就好了。这是公司以前的可能有个 bug，现在可能 fix 了。总之，你可以用用户名和电子邮件两个方法登录，跟你的蓝点是一样的。那这里就是有绿色的呢，就是你都可以 access 的。比方第一个生物能量活化的，你可以去查一些资料，就像一个数据库，像一个这个叫什么 library 图书馆一样的。吃什么？吃素的，吃荤的，自己年龄过敏的，身体敏感的，长痘痘的，或者是你自己是一个肉食者，反正是还有一些什么，就各种各样的饮食方式的都可以去查。买什么吃的东西，建议买什么食物清单。比方说你是一个比方说你叫 keto，就是那个叫生酮饮食的，那你就会建议你吃买些什么蔬菜，买哪什么时候吃。比方你是一个对面筋过敏的人，你需要买什么购物清单，买什么菜，比方抗氧化的呀，或者是抗炎症的呀，对吧？都给你不同的解释。那用的最多就是 IMF 搜寻，IMF 程序搜寻。那你如果有自然周期，你就会自然周期。那动物程序我这个机器这个不在这个户口，我买在另外一个户口买到那个动物程序，我这里就没有动物程序，就是灰色的，我就不能使用这个模块。OK，那自然周期的话，你就可以比方说换季的时候，冬季的时候，比方春夏秋冬，不是夏至冬至这些换季的时候，我就可以告诉我，哎，我在北回归线，我是在多伦多或者纽约，他就会告诉我几月几号几日几点你需要去用哪个程序，就先喝多少水，先半个小时先喝30分钟水，然后就是怎么样子，然后后面就是再去用，就用哪个程序再喝水，然后再去就像 settle，相当于是这个叫固定下来这样的，OK，就相当于你跟地球不是在转嘛，月球也在转，太阳在转，这是日行万里的呢。所以他就帮你跟这个天人更合一吧，就相当于跟环境更协调这样的。因为现在很多人身体不好，跟可能我们现在的太阳黑子啊这些地球的这些什么磁场啊这些都有关系的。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是去这个 IMF 搜寻。你看 IMF 搜寻呢，你可以就是现在是我这是中文版，如果你是中文版的话，你就是这样子的。如果你是英文版，你在这个设置里面就是选择这种语言，这里就有各种各样的语言。OK，那通常呢，我就是就是中文的，我们就去搜寻主页面去查询啊。查询的话，比方说我现在要是查一个，就是你说你要查一个，就是叫打呼，打呼的话呢，你就写。那这些程序你要全选就所有，这包括动物的在里边。如果你不要动物的话，那就不能选所有的，就包括数字营养的、IMF 生物能量活化的，它在不同的数据库里边。比方你打鼾，因为它有繁体、简体两个方法哦。打鼾，OK，打鼾呢，它就是出现一个睡眠期出来，OK。那睡眠期呢，就平衡睡眠、HAPA、身体、体重、Vata、经典物理、重量、肌肉平衡、寒冷、呼吸、肺部平衡、神经平衡，然后可能你周人不是说打呼噜，叫打鼾，可能这就出来了。那你看这个程序对你来说，你觉得它沾不沾边儿？就是说好像是会不会发出的东西很离谱？你一看这个东西还是很沾边儿的，为什么呢？这个打鼾就是跟睡觉有关系的，而且是说你看有重量，可能通常是胖的人肯定就容易打呼，对不对？那健身这个程序，那么经典模块这个重量还有数字营养，有没有发现他们一定是把数字营养加上去，效果来的非常好，而且通常他们会建议是先用数字营养，后用其他的程序。它是这样效果的非常的好的。然后呢，肌肉方面的，那通常我们这个打鼾也是肌肉可能松弛了，对吧？那就是肌肉方面的平衡，数字营养的。我不知道为什么要用建议寒冷，相当于感冒一样的。那可能鼻子塞是不是也跟那有关系？我看感冒的时候，呼吸呼吸跟你肺这个进氧量有关系的。看肺部对吧？肺部通常我们每个人困的时候为什么打呼噜、打哈欠，就是让你多进点氧气进去啊，对不对？
身体马上就到了，就供氧就好了，对不对？就是身体它自动会调节，让你就是给你，比方说你就是那个太乏了，对不对？那说明你脑袋就没和氧气很少，那打个哈欠，哎，马上呼吸点进气空气，马上脑袋清楚一些，或者是睡个10分钟，短短的那个打个叫什么打个盹儿，对吧？也就很好了，就是这样。那就是关心纯平衡这些程序，这个很相关的。那我们就是去这么多程序，我现在做哪个我也不知道，但是怎么办呢？你就这个 search A 的 search results IMF schedule，这样建立一个啥？建立一个周期，建立一个日程表。那你就 create 个 IMF schedule，像创建一个个性化设计的微电流频率的这个日期，那这就出来了。那10月19号现在，那今天星期六，今天星期六已经快晚上了，可能今天就不做了。那明天呢，星期天呢，建议你休息，从星期一开始。星期一开始，P1、P2是什么意思呢？Program One、Program Two 就是程序一、程序二、程序三、程序四、程序五、程序六，一直到多少？24、36、42，现在42个程序啊。这是可能你收进来程序没有42个程序，但是他们就在这给你排了个序，按那个优先这个组合给你去。比方 Program One 寒冷，有可能你是鼻子塞，可能感冒，我这个理解啊。你可以启动程序，直接就去红点了。你也可以放到不是执行词，这叫什么？添加的程序词，OK？你放了程序词，因为我帮很多人搜不同的程序，在这个池子里面就很多东西，OK？所以我就放进去。你也可以直接启动程序，我就只要机器红点是打开的，我一启动程序，马上就去红点了，就都不用你在里面再去找是哪一个程序。你要通过收能量来镇定黏膜，OK？所以是这样，那是第一个。那第二个程序是这个背部平衡啊。第三个是什么？重量、数字营养。第四个是肌肉平衡。第五个，像 Tara，你可以让你爸爸这样去做。第六个是这样的。如果你们自己，我是怎么用笨办法？我是因为我说了很多东西，今天是感冒，明天是这个的，不同的，我就帮不同的人搜的嘛。所以我就把它截屏了。比方说，我这里是一个寒冷，我就是开个截屏，我就放到我的一个那个 folder，相当于是一个图片库的那个一个文件夹里面，我就搜到这里是高血压的，那里是糖尿病的，那里是这个感冒的，那个是牛皮癣的，那个是湿疹的。我就是在这里面，就是程序组，就是有一个图片，还有一个笨办法，拿手抄一张，拿一张小纸，这个是写在上面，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这样做，然后放到冰箱上面打勾，用写一个打勾，下一个的画个圈儿，然后你就是今天做了啥，明天做了啥，做了程序画个圈儿，做了程序画个圈儿，你就或者拿张纸这样子去记录，OK，这样的话也很方便的，嗯。好，假设这就是查到了，假设你查不到怎么办？查不到怎么办？很多人查中文查不到，那教个笨办法，去这个地方打个红豆。你看我这豇豆不是叫豇豆，这叫什么？这叫打呼噜，就是叫呼吸暂停，呼吸暂停，暂停，OK，呼吸暂停，OK，这个叫学名，这个是在医学上叫 sleep apnea，OK。你就是这个叫呼吸暂叫睡眠的呼吸暂停。那你这个地方去选难点的时候，你就假设你说中文收不到，我现在收到了，对不对？那我现在就去选语言，选英文，嗯，然后你这个时候去搜寻这个 IMF，你去搜英文。假设我的意思说你搜不到中文的话，你搜英文，你就写 sleep apnea，对吧？睡觉这里一二三四好几个。OK，sleep apnea，OK，这里反而没收到，OK，apnea，sleep 8，sleep apnea，你看这里呢，其实跟那个刚才一样的，就是打鼾的一样的，看到没有？这是英文的儿而已，你看到完全一样。Balance sleep 就是平衡睡眠，经典的这些 kappa pita 看到没有？肌肉的看到没有？肌肉的数值一样，跟它一样的循环。这个 fatigue 很相似，重量 p e n i g l i n d 相当于中国体。
大脑和谐，很相似吧？是不是啊？差不多，一个 sleep 7，一个 sleep 8，OK，就是打呼的，你中这两个都 OK 的，都 OK 的，OK，你就可以产生一个 schedule，OK，用 schedule 就可以了，对吧？这就是你查英文查中文查不到查英文，英文是最全的，因为通常你这个关键词要选对了，关键词选不对的话，你就很容易找不到东西，对吧？这里面600到1种千种，就是你想要搜的东西，关键词你一定有的，找不到一定是自己方法不对的，好吧？明白吗？